另外，就算是越过了中央山脉的高雄，这边风势同样也很惊人。12级强阵风有多强呢？有一艘停在军方新兵港口避难的新加坡轮船，很粗的缆绳硬生生被吹断了，轮船就在海上漂移，还差一点撞上军舰。 就是这一艘新加坡籍轮船，缆绳竟然被强风硬生生吹断，差点上演海上漂流记。幸好港务公司立刻派2艘拖船，把轮船拖回了2号港口的香蕉码头停靠。船员们合力用2条大钢索加强固定，冒雨接力，相当辛苦。好，在这边。 看看，就连在港内浪都这么大，可以想见在海上时风浪有多强。船员们利用手势跟船上的船员沟通，在大雨中要拴牢轮船。幸好轮船及时脱救回来，不然缆绳被吹断时，货轮旁边还有一艘成功军舰，万一2船因此相撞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港务公司反应迅速，化解危机。台风天它的船比较高，受风力比较大，就关掉了。不过强风大雨下，沿海的居民也大受影响，家里已经开始淹水。住户脚泡在水里看电视，播放台风灾情，心情好无奈。键盘人陈信仁高雄报道。